大家好，我是上上水安氏会计事务所宋，今天来教大家要怎样去取回人家发给你的电子发票。这边有两个状况，第一个状况是你买了一些商品可能可以 claim 减免的，例如电脑，你就跟那个商家说我要 claim tax， 你就把你的税务代码给了他，他就发了一张电子发票给你，那怎样去取回。第二种状况就是你可能资料被盗用，那要怎样知道谁盗用你呢？接下来的这个指南绝对可以帮到你。我们现在用的是 MyInvoice 的 testing environment， 你们可以去 preprod-mytax.hasil.gov.my 把你的 IC 填上 click 这个My invoice， 确定你的 email 是正确的，然后按 yes， 然后喊打，你们会看到这个 email， 然后按这个 activation link， 你就会看到这个 pin， 然后选择 IC， 填上你的 IC， 然后按喊打，在这里可以创造你的密码，然后可以按 setuju， 然后喊打， submit 过后你就会看到这个 message， 按 OK， 然后你就可以正式登录了。登录过后你看到 My invoice 的 preprod 在中间。点击过后可以在这个 Terms and Condition 打一个勾勾，然后 Continue， 确保这些资料是正确过后，然后按 Save， 填上你的 Notification 的语言还有 Email， 然后右下角可以按保存，注册就成功了，可以 Finish Setup。 来到这个 MyInvoice 的主页，你可以在左边选择 Document， 然后你就会看到人家发给你的电子发票，或者是你被人家盗用的电子发票，点击这个电子发票，然后你就可以把这个发票打印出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嘞？不见发票也不用怕咯。电子发票执行策略线上课开放注册 HRD Claimable 复训生搬家，我们到时间，拜拜。